在101的时候，然后因为没有什么没有办法接触到外面的时间，嗯，然后就会在宿舍，然后就很闷，就会觉得很无聊什么的，嗯，然后我就记得那个工作人员就是有丢了一箱东西给我，然后就是这是你歌迷就是收集起来的一些信啊，还有礼物，嗯，然后就打开，然后他们就是有给我一本书，然后对一本书，就是他们自己做的书，嗯，然后后面都是他们写的信，还有一些照片，然后前面因为我之前跟他们讲说不要花钱买东西给我，我觉得你写卡片就好了，就不要再花你自己的钱，然后他们就说他们知道我不想他们花钱，所以他们就是捐了钱给我。就是给一些收容所，给一些动物，流浪动物，然后用你的名义这样子吗？就是算是 Kimberly 的后援会这样子，哦，对对对，然后我就感到很有意义耶，我就超，嗯，超级有没有想到，嗯，真的真的很感人，因为这比实际的名义还感动，对对，我就会觉得真的很有意义，对啊，对，因为他们真的，他们就是很就很了解我，我也觉得真的很，嗯，很感人。而且他们愿意为了你去做这些事情，嗯，对，然后就是很值得落泪，对，真的。然后就在宿舍有时候很闷，啊，然后就打开那本书看一下，就觉得好开心，然后再把它关起来，然后再继续睡觉。所以那时候去比赛，你就是一定会记得要带这本书，当做是鼓励你自己，嗯，对对对对对。然后他们还帮我做一个抱枕，然后有我跟我的狗狗，就一个卡通画的，哦，然后我就在里面就会抱着它睡。